各位朋友，大家好。听说因为连日大雨，各肉有些漏损。我有没有漏损呢？有。但是大家先看一下我这颗红川普，它之前是面瘫，但是它现在因为大雨，它已经慢慢立起来了。好，那我们先大致上来看一下。再来跟大家讲我的漏损是哪些。若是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你帮我点点订阅、按赞，谢谢。好，我们现在看到这一颗，这个不是漏损，这是因为我把它放到露养区的时候，它这个叶片底部叶片会自然代谢，但是它们都长得非常的好。那我们先来小小的晃一下我的小小肉圆，看这颗蓝色金属，大家都长得很好吧？看我的，哇，这颗你看，粉蓝鸟，超美。蚊子也来凑热闹了，所以我要赶快拍一拍闪人了。好，来看到这什么农损吗？这个就是都是被蜗牛啃的，因为连日阴雨，蜗牛大军伺机袭肉，看，这也都是被蜗牛啃的。这颗也是被蜗牛啃的。想象我的桃子椒也被蜗牛啃成这样，无可防，因为下雨，他们都半夜来袭击。哦，这个天鹅湖超美。然后我都不知道为什么蚂蚁都要聚集在这个肉心里呢？待会再给它喷一下药。看到的这颗正月，就是被蜗牛砍头的。这被蜗牛砍头的部分，它这边也有侧芽跑出来。然后还有这一颗，它也是被蜗牛砍头，侧芽也都冒出来。这些晚霞，这也都是被蜗牛啃的。然后凯特广寒宫也是被蜗牛啃的。这个也是。所以我的漏损不是来自于雨林、黑虎，而是来自于自然界的蜗牛，这也都是蜗牛啃的。我的漏损就是如此。这颗也是被蜗牛啃掉断头，然后它就死掉了。然后我这蓝鸟，我比较讶异的是，我这颗紫乐超大的紫乐。看一下其他的有没有受损呢？那个粉蓝鸟、黑爪，其实其他的大部分都还好，基本上我都是被蜗牛清洗掉。利比亚，很美的利比亚。
丝绸面纱，很大颗的丝绸面纱。还有这个，哇，你看我的初恋多美啊！好美的初恋，哇，蚊子好多。这里，那大致上先跟大家分享一下。哇，看我的这个陈梦露，陈梦露这边也被蜗牛啃了。伯尼菲，这样子侧看真的很美。蓝色漩涡，然后这仙女座，绮罗，它也要开始变色。然后你看这个淡雪，哦，淡雪也超美。然后墨西哥雪球，然后奥利维亚的血斑也快出来了。然后这个是蜜桃。好，那今天就跟大家大致上分享一下我们家雨后剩下的一些没有被清洗的肉。好，那祝大家的多肉都能够在近期雨天都能够顺利的度过这个危机，因为就快秋天了，大家再撑一下，蚊子好多。好，谢谢各位，拜拜。